老师，如果小三通是通敌的话，通匪的话，那蔡英文可能要负完全的责任，因为是他开始。小三通是蔡英文所推动的，而且他认为这是他重要的政绩。他在前段时间，应该在上个礼拜才又跑去金门，然后他又再度强调说这个小三通就是我所做的。那如果说今天把小三通界定是通敌的话，那可能民进党的上下要先批评、攻击、否定一个人，甚至把他用内乱外患罪来处理，那就是蔡英文应该要被处理了啊！我想这个部分里面，民进党当然不会这样做，因为他们一向是双重标准，对自己的人是一个标准，对别人是另外一个标准。